露露为证明自己的觉悟，再次作为阴阳师战斗，向师父清玄发起挑战。面对滥用力量的露露，清玄直接使出裂空魔弹，虽是和露露同样的招式，但威力却比露露强大无数倍。弹丸所到之处尘埃四起，导致露露只能不断闪躲。拉开身位后，露露也不甘示弱，将咒力注入到一颗巨型石块，直接朝着清玄砸去，却被清玄轻松击溃。但这只是掩护而已。在石块破碎后，露露直接从后方冲出，并用麒麟臂轰向对方。然而清玄却轻松抓住他的拳头，并趁机拿走他解除封印的心符。清玄指责露露实力竟毫无长进，别再想要成为最强阴阳师，他的那双手根本不能用来战斗，只能用来杀掉周围的同伴。毕竟当初除月疗的人全部都死在露露手中。红旭听到这话十分震惊，当初他的哥哥在父母死后过继到石静家，改名石静幽斗，便一直在除月疗中学习。红旭让清玄说出当初的真相，对此清玄没有隐瞒，两年前除月疗的所有人都是死在露露的手中。面对红旭的质问，露露也只好承认。得知真相后，红旭抽出长剑准备为哥哥报仇，但却被清玄拦下来，因为真相不止如此。也就在这时，幽斗出现，原来他一直在盯着露露。见到不孝之徒出现，清玄立马拿出符咒准备将其消灭，但幽斗却用阴海来威胁，并表示他与露露好久不见，这次只是单纯的叙旧而已。但此刻的露露心中却燃起无尽的愤怒。就在两年前，幽斗为获取强大力量，将自身与污秽融合，利用秘术污秽堕落，将同学们全部变成污秽。露露的手臂也遭到摧残，好在最后控制住污秽之力，并拥有了强大的力量。为避免其他同学成为坠污者残害世界，露露只能亲手杀掉他们，这也是他消沉的真正原因。听此，红旭不敢相信这一切，曾经的哥哥无比温柔还充满正义，是他心中最尊敬的人，为何会做出这种事？然而幽斗却告诉红旭，那些都是他假装的，在他眼中红旭就是个废物，他的父母同样如此，居然为了救红旭而牺牲自己，简直是愚蠢至极。露露听到他这样侮辱红旭，心中的愤怒彻底爆发，竟直接挣脱幽斗的束缚，在没有心符的帮助下用出麒麟臂，但两人的实力相差甚远，露露愤怒的一拳直接被幽斗的一根食指击飞。此刻的露露已经失去了理智，疯魔的他不顾身体伤势，一次次冲上前去。红旭见状十分心痛，用身躯挡住了露露。见到受伤的红旭，露露也冷静下来。这时幽斗告诉露露，他未达成目的，还缺少一颗棋子，露露就是最佳人选，只要愿意帮助自己，还能获得前所未有的力量。但露露却表示，他情愿死也绝对不会成为幽斗的同伴。听此幽斗并不着急，毕竟一步一步的征服对方才更有意思，随即便离开霍野。之后清闲也抱着阴海离开，但红旭却在这时跪在地上为哥哥做的事向露露道歉。他知道那些悲伤与愤怒不是言语能够形容的，但现在他能做的只有下跪道歉。而露露也明白，他一直都在逃避现实，所以实力才会停滞不前。但今天的战斗让他有了变强的觉悟，他要证明给所有人看，哪怕不用邪术也能成为最强阴阳师。而红旭也向露露表示，他会在这条路上陪着露露一起变强。